好了，你买这么多毛巾干嘛？你这个傻小子，这是猪皮，你没吃过吧？我没吃过猪皮，还没叫猪跑啊？这么硬能吃吗？臭小子，单位姥姥做好了你就知道好吃了。姥姥，你这猪皮这么硬，扯都扯不动哎。傻小子，单位做好了放在这里，他就放了。你不会又骗我吧？小妹子，姥姥这包的好看吗？好看。姥姥，我先帮你尝尝什么味道。就你猴急得很。哇，好香啊！爽啊。嗯，这样做的猪皮好吃吧？嗯，喜欢姥姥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哦。